昨天晚上大概11点钟洗的衣服吧，这些衣服基本上全部都已经干了，包括那件潮湿的羽绒服也完全的干了。这个帽子呢是早上刚刚洗的，昨天晚上忘了，在这个30度的空调下面一下子就干了，可能半个小时左右吧。这件衣服还有一点点的湿我放在这边，等我收拾一下东西，差不多就干了。天赐呢，昨天晚上给他洗了个澡，也干了，现在身上很香很香，但他还是有的时候会抓身上的东西，我估计还是有那个虫子吧，到乌鲁木齐那边给他去驱一下虫吧。退房了，现在先去取快递，大概是有30个快递，都是一些很小的东西，应该都可以塞得下。哎呀，这不是逼着我喝吗？我现在得把这些全部都拆掉，然后一个一个的核对。这个是给天赐买的新的狗粮，然后这些呢都是他吃的零食。这一包狗粮就4斤了，塞得满满的。这个是给狗买的那种复合维生素吧，就微量元素这些。我好像是听说这个吃了它就不会乱吃屎啊，吃一些其他什么东西。这个给他买的玩具会响的，哎，不响了。还给他买了一罐羊奶粉300克的，够他吃好一会儿了。这边的快递取好了，现在去前面取，还剩下1/5的快递没取，不过现在就已经很重了，我还没买菜呢。所有快递都取好了，整整1个半小时。这里是瓜果蔬菜批发的。没拿吗，老板？没拿，哎。这个是玫瑰啊？对。多少钱一个4块。这个拿的这个玫瑰。哦，这个玫瑰的来3个吧。还有那个那个葱芝麻的。芝麻的啊。芝麻就2个了。2个就2个。还有烤包子有吗？烤包子没有了。没有了是吧？行，就这些。我感觉我菜买的不能太多了，只能买一点点。我等一下得要找一个地方把这个轮胎给换掉，这个外胎。牛肉还是老价格，66。1公斤是吧？嗯。给我瘦的来个30多一点点就行了吧？多少？30块钱左右就够了，半公斤就够了，我吃一顿。好的。瘦的不要肥的嫩一点我炒的。前腿后腿。后腿的也有瘦的。瘦的。最好是里脊，你这也没有。这点够了。啊，够。这是黄牛肉。黄牛肉。29块7。好的。远。哪跑过来的？浙江跑过来的。今天这个天晒到太阳呢是刚刚好，没有晒到的话就有点冷。最高温度8度。羊排抓饭3块。尝一下这个烤包子，薄皮包子。哇，这个可以，我感觉比烤包子还好吃。
打包了5个薄皮包子，挺好吃的，3块钱一个。然后这个骨头呢，给天赐吃吧。天赐，我感觉他就是老是在车上，就是大小便这个问题啊。我刚刚在那边拆快递的话，有半个小时了，我把它拴在那个树上面，他就是不上厕所。你看现在他在这边，这个毯子我昨天给他洗得干干净净的，你看现在又被他搞脏了，怎么打怎么骂都没有用。我现在呢，趁着这边这么好的地方啊，宽敞啊，我把这个车子的轮胎给它换掉。这个轮胎它上面那个胎纹啊，基本上都已经磨平了。然后它这个稍微的用手抠一下啊，就可以把它抠出来啊。这个我感觉是橡皮泥做的，不是橡皮做的。这个换一下其实还是挺容易的，比我那种好换多了。这次我什么水果都没有买啊，因为实在是驮不了了。下午的1点多出发了，换好2个胎，但是这个胎啊，我看了一下，和我之前买的原装的是基本上一样的，纹路是基本上一样的，只不过它那个牌子可能不一样，希望稍微久一点吧。这个好像才1个月不到吧，那个一个胎就没有了。城里面啊，这么大的风，那外面的话风就更大了。如果说出城前能看到合适的地方，那我就露营了，不走了。这个里面还真有。这些房子应该是建附近的楼房啊，都建好了，然后都撤走了。不过好像不怎么好上去，太高了。那边可以上的，然后它桅杆围起来了，就像城门楼子一样，碉堡，易守难攻。我感觉这个地方挺好的哎，这里比较挡风哦。那里面就不知道了，里面比较隐蔽啊。这里呢已经离开县城了，哎，真可以哦。风稍微大一点啊，哎，那我就把帐篷搭在这儿嘛。今天就在这住一晚了。这里的灯搞不好它晚上也会亮的，那没事，我现在去县城买点喝的，然后再到这来。再到那个厕所去打点水，正好啊！我今天也不想走，正好这边有卖烤包子的小叶商店。你好，烤包子怎么卖的？烤包子怎么卖的？3个，来3个。3个？哎。这个馕皮牙子的吗？皮牙子。哦，皮牙子的，来1个吧，就这个给我。多少钱一个？馕也3块，烤包子也3块钱。哦，3、4、12。3、4、12。哎，好。对，热的。哎，正好。这边啊，正好有这个灌溉那个喷头一样哦。我拿这个去喷一下，冲一下就行了。刚刚昨天晚上才洗掉的。时间还早啊，那块洗的那个毯子啊，我就放在那边让它晒一下，等到下午的话应该会干了。今天冷是比较冷啊，但太阳还是比较猛的。这个里面呢，我等一下给它再消毒一下。有的人说我在网上，他说醋加那个风油精喷一下，
这个狗就不会在这个地方再拉屎或撒尿，没用。我早上喷了，还是没用。这个不是被天赐给弄破掉了吗？然后我这次自己买了一个，材质是跟这个是一样的，比它密一点，然后也比它稍微结实一点。我这样放在里面吧，先把它这个裁起来，然后把它剪掉，就这样放在里面。这个的话也只能这样缝一下了，缝里面的话难度有点大，然后就缝外面吧。假如说它把里面那个搞破掉的话，我大不了再缝一个就是了。这样的话它应该就没事了。这个呢是今天吃手抓饭吧，吃的这个羊排，给天赐先吃一点，让他吃到那个骨头剩下的时候就停下来。过来，过来，坐下。晚上的7点多，就这么3处地方缝了好几个小时，然后今天就不缝了。7点多了，我把帐篷先搭起来，风明显比刚刚要小一点点了，估计再过1个小时、2个小时就会更小了。这个是给狗买的维生素吧，微元素什么的。今天买了30块钱的牛肉啊，然后还买了一点蘑菇，就用这个牛肉炒蘑菇吧。先把这个牛肉给切一下。这里面加了红薯粉，还有嫩肉粉，然后还有胡椒粉，一点点盐，一点酱油，一点花雕酒。先给它抓匀，等一下再锁上一层食用油。这里面是鸡胸肉，还有一点狗粮，然后胡萝卜加那个黄瓜，然后下面还有一点点的那个钙片什么的吧，然后再加点水，这个水全给它搅拌一下。不许动，不许动。好，吃。这个牛肉腌制了好一会儿了啊。终于开饭了。刚刚呢，就是这个运动相机啊，拿去拍岩石了。那边岩石非常的漂亮。你看，这个就是烤包子，薄皮包子。
哇，这薄皮包子真可以，味道。就是说它凉了，跟烤包子没法比。烤包子你凉一点没事，这个凉了就不行，它那个油会漏出来。哇，这个你们看，啊，这个拌面的话真的是绝了。我感觉我不会输他们做的那个拌面。再搭配上这个薄皮包子啊，老是说错了。过来。不能给他多吃，少给他吃一点。这个馕啊，你看，把它沾到这个汤汁里面。他们本地人其实也这样吃，把这个馕蘸到那个汤汁里。我不是今天买了那个柠檬吗？今天这个杯子也买了，自己做柠檬茶。这个是香水柠檬哦。